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咱们来修这个滚筒的洗衣机。这个滚筒的洗衣机的故障就是洗的时候噪声特别大。经过我检查，是这个皮带篓的问题，已经旷了。咱们给它拆下来。当中的这个位置已经旷了，这是我买的新的，这个缝隙已经变大了，这是新的。这样，你说下不去？你翻了吗？没翻呀？没翻。这个也得上紧它。这个带子没事吧？带子没事。带的有些不正，咱们再校正一下。下边咱们再试一下热机。好了，已经正常了。